亲爱的小朋友们，今天要给你们分享的故事是小猫咪的老鼠探险。今天是猫咪幼儿园里的一天，小猫咪们早早地聚集在教室里，期待着白猫阿姨的有趣课程。大家坐得整整齐齐，准备开始学习了。白猫阿姨微笑着说，今天我们要认识一下老鼠哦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老鼠长什么样子吗？白猫阿姨提问。灰猫小小热切地举起小爪，老鼠的尾巴短短的，身体圆圆的。黑猫迪迪也兴奋地说，不对，老鼠的尾巴扁扁的，能在水里游，还会嘎嘎地叫。花猫笑笑插嘴道，你们都错了，老鼠长得就像小松鼠一样。小猫咪们纷纷陷入激烈的讨论，每个人都在用自己的方式描述老鼠的样子。教室里变得热闹非凡，仿佛一场小小的动物辨认大赛。然而，原来这些小猫咪们都太小了，它们从来没有真正见过老鼠，它们说的全都是自己想象出来的，导致了一场关于老鼠的竞猜大战。白猫阿姨决定给小猫咪们留一个有趣的作业，让它们回家后让妈妈找来老鼠，仔细观察老鼠的样子。随着太阳悄悄西下，晚上的猫咪幼儿园变得安静而神秘。小猫咪们在回家的路上兴奋地讨论着今天的课程。突然，一个奇妙的主意闪过小花猫莉莉的脑海，我们为什么不亲自去找老鼠呢？于是，小猫咪们决定在第二天早上一起去老鼠的家里看看。次日清晨，它们跃跃欲试地聚集在一起，准备展开一场寻找老鼠的冒险。一路上，小猫咪们兴高采烈，通过草地、花坛，一直走到了森林的深处。突然，一只灰色的小老鼠出现在它们眼前，小猫咪们惊喜地大叫，原来老鼠是这样的。灰色小老鼠看着这群可爱的小猫咪，也感到有些吃惊，于是它热情地招待它们，分享了自己的故事。原来老鼠们也有着丰富多彩的生活，而它们的样子并不像小猫咪们之前所猜测的那样。在老鼠的家里，小猫咪们发现了各种各样有趣的东西。老鼠们用嘴巴巧妙地建造了一个小巢，还展示了它们敏捷的尾巴和灵活的身体，这让小猫咪们大开眼界，原来老鼠是如此独特而有趣。这次冒险不仅让小猫咪们认识到老鼠的真实模样，也让它们更加理解了认识未知，才能更好地理解彼此的道理。晚上，小猫咪们在床上兴奋地讲述着今天的冒险，这个故事也成为了它们成长路上的一段美好记忆。好啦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晚安。